由吴磊、凌云、李沁等人主演的《斗破苍穹》正在火热更新中。剧情的刚开始，我们的三师弟扮演的萧炎竟然要订婚了，但是萧炎在订婚宴上，他就被未婚妻那人嫣然无情的退婚了。这被萧炎形容为丢人他娘，给丢人开门，丢人到家了。这么幽默的萧炎，真是让小编笑了好久呢。不过咱们转回正题，就像萧炎最后说的那句话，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。这纳兰嫣然绝对会后悔的。在后面的想要免费看全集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有糖说剧。的剧情中，我们的萧炎帅气赴约，三年之后再遇纳兰嫣然，这结果当然是不用想了，纳兰嫣然必败无疑。这萧炎到最后还将纳兰家依附的云岚宗给灭了，支持的纳兰嫣然的师父云岚宗宗主云韵，因为纳兰嫣然大败，云韵因此和萧炎结下了深仇大恨。不过这萧炎可是艳福不浅哦。纳兰嫣然在三年之约上大败，纳兰嫣然不仅没有记恨萧炎，还被萧炎帅气迷人的动作吸引了。而纳兰嫣然的师父云韵虽然恨透了萧炎，但是在被封印实力的情况下被萧炎救起，后与萧炎喝错药，两人还发生一点。想要免费看全集，请关注微信公众号有糖说剧。和谐的是啊，两人的感情也是发生了微妙的变化。但是在萧家与云岚宗的争斗中，云韵因为偏向萧炎而被云山卸去宗主之位，云山还强行将其许配给丹王古河，云山希望借此来激怒萧炎。在云韵举办婚礼时，萧炎果然出现了，扬言我的女人你也敢娶。之后古河就被萧炎残虐，我们的萧炎也是抱着美人归啊。在大结局中，云韵也被萧炎接回了加玛帝国，与萧炎生活在一起了。好了，就说到这里吧。本内容根据小说改编，因为电视剧也许会有所变动，所以就让我们时刻追剧吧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和转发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